终于到了茶山部落了。哎，你的衣服怎么？我怎么一到这边就变成这个样子？哇，好路径！哎，什么声音啊？哎呦！哎呦！哎呦！我们没有做错事情哎！哎，这位朋友，你冷静一点。坐在这，拍马车。大家说带我们茶山部落，茶山部落，是啊，我以为是喝茶的地方。那还真的很抱歉，我们这个地方早期不是种茶的哦。我们这边在以前呢，旧有的地名呢，周族的话来讲叫做加亚马瓦纳，加亚马纳，加亚马哦，那是一种迎宾的仪式吗？没错，这个是什么乐器啊？这个叫风笛，传递讯息，好跟一些鹤族野兽啦，哦，它原理就是这个竹片呢跟空气产生摩擦。没事，大天，会太远了吧？不会啦，不会啦，快点！这个绳子呢，不要跟棍棒缠绕。对，哦哦，你要用力，你要用力，哎，哦呦，哎，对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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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，啊！哎，我想玩，我想玩，我想玩。哦，我们相信你，我们相信你。太很后面，他说，哦，芭比嘎。哎，那个是讲什么意思？这巴比嘎就是拍手，拍手，对哦，是捧着那个茶。想必各位也渴了啦，哈，这是我们原住民的优酪乳，优酪乳啦，原住民的优酪乳，对，是一定要喝。因为来这边哦，他们对客人都非常非常的尊重，是，所以呢，我们必须要这要干掉，是不是？是的，是的，是。这个顺便教三位啦，然后我们周族的干杯 ，Besson。我们一起来，茶山部落并不是传统的周族部落，它是国民政府提倡，我们来这边来做一个开垦，于是就鼓励我们周族的族人来这边，及台东的布农族的族人，还有嘉义一带的汉人，来这边一同开垦，所以我们这边是三族融合的一个多元部落。那我们是不是要做一些其他的体验？有有有。这个迎宾真的有点点刺激，因为我们要来体验你们打猎时候的那个感觉。哇，那我们先看一下我们射手的姿势，最基本就是以大拇指，大拇指，大拇指的，用捏人的方式往后拉，贴紧你的脸颊，是，瞄准之后呢，剪刀石头布，好，剪刀石头布，石头布，看到没有？哦，是，你怎么自己也很惊讶的样子？是，来了。哎，别，你那个就不对，你要站好，你要站好啊！侧身，哇塞，一往后拉，射击，好，直接，再给你一次机会，我们50元可以玩三次，太远了，我们可以再近一点，近一点，近一点，不用勉强吗？对对，其实是蛮难的耶，虎口握住，一下，我这样站的，好来，我怎么怕他？对啊。左手伸直，伸直，我有大声吗？你怎么对？你的动作怎么像壁雕啊？来，来，这六一辣没关系，想象一下，剪刀石头够够够，放开就可以。近了，真的不好拉耶，太棒了！我去帮你们看一下，你们今天晚上吃的东西准备好了没有？好，等一下还会有下一个行程，他们没问题，谢谢你，谢谢，我就帮你们准备了，拜拜，待会见，待会见。我刚注意到，我觉得它前面会不稳的原因是什么？因为大拇指哈那边不够稳，虎口的部分不够稳，对，所以我要准备一个比较大的大拇指。这么大的大拇指，我就不相信我握不住，一定是大拇指，一定是大拇指的啦。来，用力往后拉，来啊来啊，右手想象一下剪刀石头。我听到那边有一个尖叫声，小心啊！结果有个阿姨这样出现，请问一下，这只是刚才是谁？小心啊！怎么会弹开啊？对，射中，因为本身我们山猪的皮都比较硬啊，那是比较厚脸皮的山猪。哎，是是是。哎，姐，你试试看，你想象那个是我。你说这个这样子吗？这个我刚才已经有试过了，就是像这样子。哎，这个好。你觉得这画面好看吗？这只要把它抓住我。哦，这样子是不是？哎，我要这样子握紧吗？对，你可以啊，你可以啊。哦哦
手呢？哎，怎么他弄就看起来好像比较结婚没？我未婚。未婚，今天未婚吗？今天刚好，今天也未婚。刚好我们美秀姐也是今天没啊？是这样子哦。再往后拉，拉紧之后，右手刚刚说的亚马逊女战士。哦。我跟你讲，我跟你讲，太棒！我都想唱啦。这一支该不会就是等一下我们要拿来捣马吉的吧？这个还是细的哟。这个通常从米弄成马吉大概要多久的时间？五到十分钟。五到十分钟可以。哦。它有点沉哦。这是最轻的哦。你帮我们示范一下应该要怎么样来。捣马吉的工作是女性的工作，男生们就会搬猎物回来，全村一起分享，然后女生呢就会开始捣马吉生活那些。是。他打到后面，他越来越打理的越来，你就知道为什么我们男生那么乖的。哦，原来哦，打练完我们都敢乖乖的回家。现在心情还好吗？可以啦哈，对对对，先生应该还乖吧？很乖哈。那你过五分钟之后你再问他，他怨气都出来了。到时候要打到怎么样我们才看出来他是好了？没有颗粒的时候。没有颗粒的时候。我想试试看可以吗？好，没问题。这样子吗？哎哎，不要掉，不要掉了，不要掉了。对对，就是要抬高，对对对。哇，很黏呢。然后直直的抬高，对对对对。哎，没有没有，在边边在边边还可以弄回来。来，我们要有点协调性。对，我近一点好，我这样很难瞄。你开心就好。天哪，我们抬高卖相不好，我看了我也不会想卖。可以啦，我现在这样比较稳了。像一个那种很可怜的阿贝。来，我们要微笑，保持微笑。我们都不好意思。我要看着镜头。其实真的不容易耶，那个协调性是真的真的非常重要。没事，你试试看。好，哦，真的，它因为它开始有粘性，所以其实要拔起来的时候也是，哎，我怎么觉得你好像驾轻就熟哎？我有一点点的那个血统的感觉。哎呦，我觉得，哎，我真的打得不错哎。对啊，而且你动速度很快。很久哎。对呀、啊。它太黏了，其实这个不重，它会拔起来，会抓住，所以那个黏啊，会让我们从这边就开始很吃力，所以那个打就不会打得很顺。哎，但是看起来很疗愈哦，那个马吉那黏度。捣好了，好漂亮哦！我们把它弄起来，哎，才一下子的时间，而且它那个粘性已经完完全全的感觉出来，这个精度有没有？是，哎，真的没有被我们两个破坏，因为这个要趁热，你知道吗？那捣起来就很漂亮。姐，以我们体力，我们刚刚捣在两下，真的是无法破坏它。哎，它现在这边揉这个小米，这个是饭团，它要这样揉，我不知道该怎么称呼它。是，那我们要想用你们刚捣的马吉了。是，先试原味，很厉害。它有一个香气，它黏到我讲不太出话来。还是那个米，那个米就是糯米的香味，然后加上那很香很香的那种香气。这是我们的花生粉，然后再加我们这里有种甘蔗，然后它的糖粉。试试看，很厉害耶！抹一下，你们要不要一起试？会掉，你们吃。你们都不想吃，我们在控管身材。我好好吃哦，在我面前说控管，然后自己打给我美食当前不要管。姐姐，你很苗条，是我们不行。很好吃啊，那个糖。哎，你身材也不错呢，好瘦哦。讲那个，真的吃了以后都好甜。不会在这个地方死于客套，请你们大家多聊一点这个吃的东西。很棒的是，因为它的那个麻吉很软。然后它的那个花生是有力的，所以它嚼起来是有那个花生的颗粒感。对，哎，好喝，哎，它怎么变一颗星？哎呦，哎呦，是我们的爱。真的，我的客套性随便乱放一下就是一颗星啦。
错，太丰盛了，太丰盛了。来，来介绍一下，介绍一下这道，就是我们的马铃薯泥椒盆的烤肉。然后里面包 cheese 烤肉，对，有没有看到这是个烤肉加在我们的薯泥里面，薯泥球，然后里面有，对，这个我觉得应该要直接挖一点。我知道马铃薯泥，嗯，然后脆脆是什么肉？这个味道很像那种可乐饼，它外面酥酥的，它里面是那个薯泥，但不是那种一般可乐饼，是烤肉。对，厉害的是这个酱，它是用洋葱，对，洋葱的，但是里面什么我们不能讲，对，是商业机密，我帮你讲，这很开胃的，非常开胃，对，就是我们的南瓜蛋挞。因为我们这里种很多南瓜，所以南瓜除了用炸以外，然后煮汤，我们把它用成甜点。这是甜点，对，这是甜点哦。哎呦，试一下看看，上面南瓜好漂亮，对，很不一样哦，派的感觉，对，它是里面也有哎，那其他的就不能讲了哦，也是商业机密，哇，很好，好吃哎，猜猜看，这是竹筒饭吗？竹筒饭，我看一下哦，好，看一下，来，哎呦，会动吗？好不好猜？你给我们一点提示，四个字，第一个字苦，哎，你用贡苦瓜，苦瓜咸蛋，苦瓜咸蛋。可是这个跟原住民料理有什么关系？不是苦瓜咸蛋。我们刚刚来到这里，顺便介绍到我们的地名。这茶山对，苦茶什么？苦茶什么东西？苦茶，苦茶拌饭，苦茶烤饭，请自己看。啊？哎，苦茶炖饭哦，蒸蛋，苦茶蒸蛋，对，什么东西？这我猜到明年都猜不出来。苦茶蒸蛋，苦茶蒸蛋，真的是蛋，真的耶。苦茶是苦茶油吗？对，这里也有产苦茶油，所以我们把苦茶油融入在我们的食材里面。这个是周族的茶碗蒸啊，不是那个茶碗蒸哦。我跟这茶碗蒸长得一点都不一样。苦茶很香哎，对，味又很好。就像我们是那个炖的蛋的嘛，就下去像豆花，这个还有嚼劲，对，比较扎实。那个蛋就会那个竹香哦，对，没有闻到淡淡的竹香。就看看，来，要不要猜吗？这是什么料？苦茶果冻。苦茶怎么做果冻？你这边的我知道脆梅，对，它是脆梅。那里面呢有我们的决明子，再来就是我们的麦茶加我们的脆梅。哦，好吃呢，好吃好吃。嗯，这就是我们周族的朋友来到部落，只要说一句 Are you view you， 我们的族人就很热情的回应你 Are you view you， 什么意思？就是你好，谢谢，所有的打招呼全部都包含在里面。Are you view you？ 对，大田今天这样子带领我们来最后这个茶山部落，很棒吧？吃到真的是一般在市区你不会吃到的东西，那这边又很惬意，很舒服。Are you view you？ Are you view you？ 我们今天真的也要谢谢大田呐，就是你看有没有自己现在还盘整盘都拿走，我们也不知道该怎么办。你放在。要分享，要分享，本来吃东西就是要分享，是不是？这种摆档式的烤肉是在阿里山才看得到的。哎呦，摆档对，他跟你们出来玩太开心了，看你们这个如此紧密的关系一直在升华。我们因为你，他后来喜欢你的笑话，我好感动。你说我？对啊，有吗？还好啦，玩了一整天的嘉义县，我们今天所介绍的你都可以走看看，绝对无雷。欢迎来家啦，嘉义的家，跟我们一起吃饭吧。来。展开明年的台湾美食地图，一起吃饭吧！即将打开你的味蕾。那你现在要做的是按上订阅，加上小铃铛，快点！这边，快！七，按七的话，七。